好，来继续来看这场个国产杂粮创新厨艺竞赛，由台中明道中学餐饮科2组的学生，甲这个高雄餐旅大学分别来摕下着前3名，特别来举办着成果的发表会，要来改变大家对国产杂粮这种在地好物的认知。 不管是主食，也是甜点，六项菜摆盘加上视觉，就抢到袂少印象分数。因是今年国产杂粮创新厨艺竞赛前3名，自竞争激烈的决赛16组拼到单，这天头一摆对外展现出因的成果。就是把它磨成粉，然后取代面粉，所以整盘是很有营养的甜点。里面有小米、荞麦、藜麦跟那个高粱米。 高粱、有黄豆、绿豆等等国产的杂粮，透过学生的创新厨艺，彻底改变大家的视觉和味觉印象。农粮署拍拼推动大牛村计划，提升自给率，嘛加强多元管道应用推广，要来增加能见度，让大家做伙来吃。希望说大家都来认识这个国产杂粮，等于是让台湾的这个好的农产品可以被大家看到。 少年总破赛结合创意和厨艺，展现出国产杂粮的风味、口感和营养价值，当料理拢让人真惊喜。相信嘛，带予真侪民众无同的料理想法。